大家好，欢迎来到 Daily Pick， 我是 Ruby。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有关洗衣房里的小秘密，就是每天都要穿衣服，每天都要洗衣服。可是我自己觉得洗衣服是一件有点痛苦的事情，因为我很懒惰。不喜欢把衣服分门别类一起洗，我就是想说一桶嘛，全部就把它洗好。那想当然，常常我的衣服就会遇到可能染色啊，或者是褪色这个状况。所以慢慢的，我还是发现有一些小工具可以来帮我们避免这样子的状况。那今天我就一一来跟大家介绍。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当年刚开始当妈妈的时候，遇到了第一个去垢的一个小东西。这是我认识的第一个牌子，它是美国的老奶奶，对，又是老奶奶。我很喜欢老奶奶系列的品牌，因为老奶奶就是可能特别有智慧吧，所以我都觉得名字上面有打老奶奶，我觉得他们应该都很好用。那其实我第一次用到的是这个东西，我是在一个美国代购的社团买到这一支老奶奶的去垢去渍液。那这支去渍液它有什么很神奇的地方呢？其实当初我真的没有很了解，我只是看着那个代购的团主说，这支非常的厉害，如果宝宝的奶垢就是可能隔了一季再拿出来，就是奶垢会卡在衣服上面，这一支洗得干干净净，太厉害了，我就要买。当年我这一支我应该是买了399还是499，非常非常的贵。那当然现在比较普及了啦，到处都买得到，那当然价格也会比较平价了，所以我决定要跟大家分享这一支。它也是一个纯天然，它对宝宝的皮肤不会造成任何的影响，这是我选择它的另外一个原因。它这两支有什么不一样？它们其实都是衣物去渍，这一支它主打是针对小污渍、小污点，它可以轻松的把它除去。这一支它是稀释版的它是喷雾状的。那我们可能是针对大面积的使用，比如说我今天可能小孩出去跌到泥土水里面，可能起来整件衣服都是泥沙，那我们可能就是大面积的去喷洒它，稍微的轻轻的刷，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洗掉。我真的觉得这支还是最厉害。我建议大家的组合是一定要带这支加这一支，因为我觉得他们就是霹雳无敌的组合。Ruby 最近用到了几个，我觉得它也是非常天然，然后非常平价的去渍的用品。去渍是什么？就是像比如说小朋友常常可能沾到血渍，或是我们在吃饭的时候滴到油渍，就是残留在衣服的时候，我们没办法马上处理，那回到家清洗完之后，其实还是会卡垢在上面。第二呢，它有出这种天然的牛磺酸胆皂，它有分液体的，也有固体的，那其实就是看个人的习惯啦。我自己在使用的时候，如果像是针对某一个部分需要特别去处理的话，那我当然就是带液体皂，因为比较方便，而且它也不沾手。那平常正常在洗衣服的时候，习惯在衣领的部分呢，都会用这一颗肥皂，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样一小颗肥皂，就是沾湿抹一下，然后就丢进洗衣机做正常的洗衣服就可以了。它们的功能其实都一样，我自己是偏好这个，因为其实它很特别哦。我喜欢它的原因是因为呢，它是液体的去渍液，那它其实有一个是刷头，衣服呢去沾到自己的口红，然后我就想说，我回到家晚上才发现这个状况，那怎么办？都已经一天了，我很怕我的衣服洗不掉。然后我用这一支，我竟然轻轻松松我就把它洗掉了。我今天一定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来试试看。一支口红呢，抹到了我自己的衣服，我们画了衣服啊，我沾到了，怎么办？那这一支它很简单，你只要轻轻一压，倒过来压，倒过来，这样倒过来，这样压，它会有液体流出来之后呢，在上面抹一抹。它有刷头，刷头就这样，衣服沾湿之后这样刷。它这个软毛刷头呢，它不会伤害衣服，就是衣服不会因为这样子刷，然后它就容易起毛球或是去勾纱。我觉得它这个刷头还蛮厉害的，可是它的那个摩擦力又很够。轻轻刷，我们洗掉了，很厉害吧？因为我觉得这一支除了这个以外啊，像我们可能小朋友，我们家的小朋友非常喜欢吃火龙果或百香果这一类，就是颜色比较重的水果，他们去喷到啊，这支也都洗得起来。那另外我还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觉得蛮特别的东西，是这一罐 DM 的万用的去污剂，但我自己觉得它比较像是那种活氧漂白，活氧的那个漂白去污剂。它的方法是怎么样？如果说衣服比较脏，那大部分的妈妈都会想到说啊，我就是要先用漂白水，我要用漂白水把衣服整个漂白。我用了几次漂白水，我发现其实漂白水里面的氯啊，会把那个衣服的那个材质变薄。多漂几次，衣服就比较容易摸起来薄薄的，然后比较容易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多漂几次，那可能就坏掉了。可是孩子的衣服非常的脏，我就发现这个东西，它用的不是氯，
它用的是一个活氧配方，还有一个蛋白酶的成分，它也都是纯天然。它比较不一样是，它会用泡下去的浓缩啊，然后它会慢慢的用蛋白酶去分解衣服里面的脏污这样。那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它这个东西呢，跟一般的漂白水不太一样，倒下去之后它就会起泡。慢慢的起泡，但有时候如果水不够热，它不会马上起泡啦。但是我的做法是这样，我也不会把水用得太热，大概就是温热水之后，我会整件衣服丢下去，这样搓揉。直接就浸泡，你看衣服感觉也是干干净净的，但是其实你浸泡之后，你会发现，奇怪，它还是会跑出一些脏脏黑黑的水，因为它把残留在衣服上面的一些不属于它的颜色带掉了。Ruby 差点忘记这个好物，这一支呢是之前啊朋友在分享的时候我才知道，它也是 DM 的那个洗衣浓缩膏，它也很有趣哦。它跟刚刚那一支那个去污膏一样，它自己带了一支刷头，那它其实就是一支浓缩的洗衣精。比如说我们今天出去露营，我们出差，今天我们在正常的洗衣服之前，我们的衣领袖口需要先去做优先的处理的时候，这一支都可以拿来使用，就是随手用不沾手啦。我觉得对于一个妈妈来讲，我觉得这些都是一个非常实用的小工具。然后接下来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洗衣服的另外一个小法宝，是因为我刚刚有说我非常的懒，我很不喜欢把衣服分很多颜色。我知道有一些注重小细节的妈妈们就会把每个衣服的颜色尽量分在，比如说白色啊、粉红色啊、蓝色、紫色，他们都会分开一起洗。但是我真的很懒，我只会把黑色的挑起来单独一桶，以外其他的我都会一起洗。可是衣服还是多少都会有褪色的状况。那这个时候呢，哎呦，我觉得这就是我们的救星，懒人救星。这两盒呢，它是洗衣防染吸色布，它其实是布状的，它是不织布的材质。那它这有两盒彩色或混洗衣物用的，那这一个呢是针对浅色白色的衣服使用的。那它们差别在哪里？因为我们白色浅色衣服是会越洗越黄，这个东西呢就是可以把那个颜色吸掉，让我们的衣服保持就是浅色洁白这样子。另外这个呢，它是彩色衣服，就是它会防止衣物混染，黄色的、黑色的、紫色的、绿色的摆在一起，那可能绿色的它颜色跑出来了，那这个布呢，它就会赶快把绿色吸住，那就不会染到别的衣服。但是啊，这件事情是我的朋友跟我分享的，我自己还没有遇到过。就是万一今天我们的衣服不小心它去染色了，那赶快把单独染到色的那件衣服拿起来，那个彩色的吸色布拿2片起来丢下去，一起再洗一次。染到色的那个衣服上面的颜色会被吸掉，如果一次洗不够，那就洗2次，慢慢的颜色是会被洗掉的，是有救的，但是要马上哦。我不确定隔天会不会有机会啦。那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这个是我自己使用过的吸色纸，这样子。我自己平常洗衣服我都会用，网络上一些或是商品使用说明是洗衣服一次就丢1片，但是我是没有这样子做，因为其实我的衣服虽然天天洗，但是其实我们的衣服量不大，一个礼拜我大概会用3张到4张，一个礼拜用完我才会一次把它换掉。这个是我洗1次的吸色布，这个是我洗3次的吸色布。它不是只能用1次，它可以持续性的使用。其实这一张它颜色已经比较深，但它还是可以洗。我预估它可能还可以再洗个2-3次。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这一张，这一张是我洗深黑色的，还有牛仔布料的衣服。其实它们吸到的颜色都不一样，但它们真的有把衣服上面跑出来的颜色吸掉。用完呢，它已经很黑了，可是我还是会把它拿来当抹布，可能东擦擦西擦擦，发挥完它最后一点点价值，然后我才会把它送进垃圾桶。它是意大利东方宝石的柔软巾，柔软巾就是可能我们在洗一些，比如说毛衣类的，或是在洗棉被这一类的比较厚的东西，那我们都会加一点柔软巾。这一个牌子我觉得它比较特别，它其实是成立在1998年，它是一个香水的调香师出来创立的一个品牌。它其实它的宗旨就是尽量去使用一些比较天然，然后植物性的原料，然后可回收、环境友善之类的这样子的一个品牌。我觉得这样子的品牌我自己都还蛮喜欢的。我比较喜欢的是因为它的味道，它味道真的很香。你就想象嘛，我们出门的时候，女生都会希望自己身上香香的，那我会喷香水。衣服或棉被，她可能也会希望她自己香香的，所以我们就要帮她加香水下去洗。
这样子。闻着的时候，它味道感觉会有点重，但是其实洗完它真的是淡淡的、蛮持久的味道。那它也蛮天然的，不会觉得很刺鼻。洗完衣服之后呢，我们也要想想看，那我们的洗衣机每天都在帮我们洗衣服，那我们也要帮我们的洗衣机洗一洗嘛，对不对？当然就会有一些清洗洗衣机的小工具。我记得前2年 Mayface 大家都很流行，就是我们要请专门在帮人家洗洗衣机的那个工程师到家里帮我们洗洗衣机，但毕竟就是也是蛮麻烦的。罗比就发现有这样子的商品啊，像是这是韩国的山鬼怪洗衣草清洗粉，还有 DM 他们也有出了这个洗衣草的清洗剂，蛮有趣的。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为什么这2个其实我自己都有使用，但我自己是怎么使用呢？像这一支我就会是1个月固定我会洗一次。那因为我家是直立式的洗衣机，那直立式的洗衣机呢，那它就是一次倒1包。你家里是滚筒的洗衣机，那我们就是一次倒半包，用量减半这样子。为什么我们1个月还会需要用它一次？说真的啦，它的清洁效果真的非常的强，固定去使用它，每个礼拜洗一次，那一次我都会丢2颗。如果今天我有衣服特别脏，或是有遇到可能衣服有点霉味或味道特别重的，我就会把那样子的衣服跟这个丢下去一起洗，它可以跟衣服一起洗。那当然，如果你是遇到比较容易褪色或是毛料、丝绸、羊毛材质的，那当然我们就不建议使用。那一般正常的衣服是可以这么做的。它很贴心哦，它是1颗1颗的，这样子1颗1颗，就有点像小糖果的包装。遇到水之后呢，它会开始发泡，采用一个活性氧酵素配方，然后还有蛋白酶，清洁残留在我们洗衣机壁上面的一些脏污。因为现在冬天到了嘛，有一个神奇的小东西，平常在骑摩托车的时候都会要穿羽绒外套，我就发现我的羽绒外套越洗越薄，越洗越薄，我才发现原来世界上有这个神奇的东西——羽绒专用清洁剂。它是一个德国的牌子，但 Ruby 不太会念。这个牌子呢，它的主打的功能是说，它是一个羽绒服专用的清洗剂。那它在清洗的过程中呢，它这个洗剂呢能够保护羽绒上面的油脂，然后帮助我们的羽绒服恢复蓬松。衣服要够蓬松，那才会持续的保暖嘛。这个呢是日本小林制药他们出产的，它的名字很可爱哦，精血专用清洗剂，就是可能写字类的东西啦。清洗写字的东西非常的多，但是我觉得这蛮有趣的啊，因为你看包装漂亮，然后又香香的，我觉得女孩子都会很买单呐。重点是我上次用了啦，我觉得就是稍微沾湿之后放一下20分钟，不用太搓，不用用力的太去刷它，稍微轻轻搓一下，其实它就蛮容易洗掉。女孩子居家在外必备用品。OK， 这边呢就是这一阵子我自己在洗衣房里面使用到的一些小工具，就跟大家分享。那如果说你们呢还有什么小法宝是 Ruby 没有用过的，或者是你们有什么香水柔软精有特别想要了解的香味，也欢迎留言跟 Ruby 说。那记得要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谢谢你们，拜拜。